周星星的一部《喜剧之王》告诉我们，即使是死跑龙套的小演员，都在梦想着自己有一天能够成为大明星啊！第一个 superstar， 最近呢有一位龙套，他就非常的走红。有眼尖的网友啊，在新版《三国》里面发现了他。据不完全统计，这位名叫杨童的小伙儿，一个人在《三国》里面演了不下十个角色，网友们亲切地称他为“龙套弟”啊。都是地字辈的，都跟我们金陵影帝一个档次。那杨童演的呢，有太监，有家丁，有将军，有亲信等等等等，而且大部分都是有名有姓、有台词、有特写的角色，平均一集半就能露脸一回。那关键是他每一次出来都在不同的阵营，前面还给曹操当家丁呢，一转眼荣升袁绍这边的大将军了，过一会儿成了刘备的亲信。你这哪是龙套啊，你这是无间道啊，你这是啊。虽然我们很肯定他的努力，但是导演也实在不应该低估了观众的眼力劲儿啊！一个人演这么多角色，你看着我们以为三国的人都长差不多呢，或者说哪一个老头这么能生，不是老太太这么能生，生这么多的兄弟，还在不同的国家效力啊！那虽然贵为龙套弟，杨童呢，他的工资却并不高，一天只有100块钱，那小龙套挣的就更少了。不过杨童自己也说了，能够跟这些老演员们搭戏，从他们的身上学习经验已经很知足了啊！现在呢他已经混了个脸熟，第一步算是迈出去了，挺好的。其实不光是戏里面，我们生活当中跑龙套的也不少，这些个艰苦奋斗的人，虽然除了自己家里面亲戚很少有人在意，但是他们依然努力地演绎着属于自己的角色。大鹏呢真诚的祝福啊，戏里戏外所有龙套早日实现大梦想，成为大人物。